沙枣。今天过来爬水坑，本来是想去爬那个下面那个大坑的，但是潮水还没退，那现在浪还会涌进来。那今天爬这个坑吧。今天最起码是7到8级的大风，浪太大了，海面上是一片白白的，这真的是特别的壮观啊！老规矩，上面先找吧。手螃蟹特别多。哎呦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哦，这个是村子。哦，这个应该差不多1斤吧。这个村子可以吧？它怎么就喜欢这村子？就是有一点奇怪的地方，就是喜欢肚子往上面。哦，别挣扎了，快点。然后有一个花盖蟹，现在抓鱼前那个花盖蟹就先分，你别要是被夹到就惨了。抓螃蟹这个村子的话，现在天气太热，往那个水坑里面放比较安全一点。没地方跑了吧？来吧！哎呦，对，往旁边跑，我就比较好抓一点。对了，哇，看它的眼睛，绿的，然后是想咬人的节奏，看，哇，它连个爪子大，哎呦，乖一点。这个4连到半斤应该是没问题。绑好，带走。发现货了！诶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到底是黑鲷还是黄鲷？感觉像是黄鲷吧？哎，水有点多。来，对，往旁边走。哎呦，这个是黄鲷，可以啊。这个昨天晚上我用黄鲷就是煎一下，然后煮那个那种叫线面吧，特别的好吃啊！带走。哦呦，发财了！哎呦，这个也是村子哦。捏住它的尾巴，看它往哪里跑，啊！别跑了，直接给它带走吧。这个比刚才那个是不是小一点？这个长得是不是特别像黄瓜鱼？要是黄瓜鱼的话，那我就真的是发财了，特别的贵的那种。收了。是表演徒手刷鱼，这么难呢？无路可逃了吧？我又是黄鲷，一起带。垃圾必须得带。猫砂你还想跑？哦，这个猫砂也可以。哎呦，特别的漂亮，是吧？没地方跑了吧？其实它这个真的是跟小花猫一样，看它的嘴巴。哎呦，这上面真的可以当鞋刷用的，带走再说。其实这种坑的话，说后最好抓的。找遍看收获，走了。今天这2个齐头的话，哦，黄鲷，这2个黄鲷最起码是2个加起来最起码是1斤以上。这要是2个人吃的话，刚刚好，面条1人1条刚刚好。来，这2个川是漂亮吧？肚子是黄的，然后这2个。一条大一点，一条小一点，这应该是2夫妻吧？这2条的话要1斤半肯定是没问题吧？那这些食物加起来的话，也能卖个，要是拿去卖的话，100哦，还有花盖蟹，200块肯定是没问题。一个猫砂，一个花盖蟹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阿照的给个关注吧。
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